過海巴士路線373，由九巴獨營，來往上水及中環、香港站。只於星期一至五上下午繁忙時間分別提供去程及回程服務。此路線來回程取道不同過海隧道，往中環方向取道2號幹線，往粉嶺方向則行經1號幹線，為現存唯一來回程行經不同過海隧道的專營巴士路線。此路線同時亦是唯一一條曾經行走3條海底隧道的專營巴士路線。1993年12月28日，373線投入服務，由上水單向開往上環，只於平日7點10分開出一班。1995年，聯和墟總站重建，多次更改聯和墟區內之走線。1月16日，配合聯和墟露天總站封閉，駛至聯安街後順時針繞經和泰街及和滿街。8月18日，聯和墟總站重開，改由聯安街駛入該站。12月18日，恢復原有順時針繞經和泰街及和滿街。1995年11月20日，上水總站遷往位於上水廣場基座的有蓋巴士總站。1996年8月5日，繞經和睦路及粉嶺流路。2003年7月21日，增至2班車，開出時間改為6點55分及7點15分，與 373A 及 373P 線聯合提供6班由北區往港島的服務。2003年10月27日，增設4班由永和街開往上水的黃昏回程服務，途經粉嶺南。2005年3月29日，配合九巴重組北區過海路線，去程班次增至4班，以取代同日停辦的 373P 線。2006年7月1日，增設往港島方向與其他東隧路線的轉乘優惠。2008年12月8日，回程班次增至7班，同時取消沙頭角公路龍躍頭段粉嶺流站。2012年9月3日，回程班次改由灣仔會議展覽中心開出，途經伊利沙伯大廈、告士打道、夏慤道、德輔道中、西區海底隧道及青沙公路前往上水，不經東區海底隧道及大老山隧道，並與 373A 線提供聯合班次。2013年9月7日，北區區域性巴士路線重組第3階段實施，黃昏回程班次更改如下：還原至2012年前行經東區海底隧道之行車路線，並改由中環、林士街開出，不再途經伊利沙伯大廈、西區海底隧道及青沙公路。提早頭尾班車時間，並加密至每20分鐘一班，以及取消與 373A 線的聯合班次安排。2015年3月2日，星期一至五由中環、林士街開出時間改為17點30分至19點30分，即頭班車與尾班車各延遲半小時開出。修改星期一至五由上水開出之班次。2015年3月21日，增設到站時間預報。2015年9月14日，下午班次實施以下改動：起點由中環、林士街遷往中環渡輪碼頭。星期一至五17點50分及18點10分班次不經粉嶺南、華明總站至牽晴間、沿途各站。2016年3月29日，上午班次終點遷往中環渡輪碼頭，按原有路線駛至德輔道中後，途經希利街、干諾道中、民光街及民耀街，並於民光街海港政府大樓及中環5號碼頭加設分站。2016年10月22日，星期六縮減至來回各2班車，以及遷移港島總站至香港站，以配合673線提升為全日服務。2017年4月24日，星期一至五17點50分及18點10分班次恢復繞經粉嶺南、華明總站至牽晴間，沿途各站。2017年7月1日，增設與電車轉乘優惠和與進智公交旗下的港島區專線小巴路線轉乘優惠，初時為期半年，優惠期經多次延長，至今仍然生效。
推行學生長途路線即日回程半價折扣優惠計劃。2017年9月23日，新增由粉嶺明都往上水之分段收費。2019年3月11日，因應673及673P 線加強服務，星期一至五由上水開出支班次由4班減至3班，由中環開出支班次由7班減至6班。2021年4月17日，星期六縮減至來回各1班車。2022年8月8日，星期一至五由上水開出支班次由3班減至2班，由中環開出支班次由6班減至4班。2023年4月24日，往上水方向改經海底隧道及獅子山隧道，不經東區海底隧道及大老山隧道，取消東隧轉車站及大老山隧道站，並增設會議道灣仔碼頭及紅隧轉車站。好啦，準備上車，睇下呢架車有幾快啦！願陪伴你直到終站，同坐電車中消閒，誰會知青蔥的歲月路程短暫，前路茫茫重溫邂逅的當晚，搭話外班，沒了半途失散過程不可折返，想起你無聊玩笑各種小習慣，你語錄平復我心煩，笑喊一番，想倒退重回遇見你的車站，虛構得孤單，怎可再直接看清你童顏，亦是於一瞬間我們未散。願團聚平行時空中絕不失散，去路平坦，別像眼前感嘆，以為衝突破記憶那框框，想起你無聊玩笑各種小習慣，你語錄平復我心煩，笑喊一番，重回遇見你的車站，虛構得孤單，怎可接受到你跟我無關，路線有界限不等於要散，我最怕運氣步步退減，惡性循環，離愁別緒都不足以扭轉軌跡折返，回復命運越來越慢，想找你閒聊近況說聲不習慣，我每日懷念你刁蠻，受罪也好，現在太冷淡，假設從前目送你於車站一去能復返，可相擁多一剎，能聯繫多一刻也別散，想跟你沿途美景都一起飽覽。Hey girl， 你有没有看到我的新座位？如果没有，其实我交朋友特别会，在你的身边，从此就多了一位陪你闹、陪你笑的绝配。不用老
时找我自我介绍，早就点亮陌生班上街道，还没记得自己的学号，我们已经记得彼此的绰号。可能你还没准备好，一个人有点苦恼，只要一个微笑，我们开始有聊。不要问我从哪里来，我想问你球鞋是哪里买。我们有着相同的情怀，却不用说出来。有些事情现在还不明白，对于未来又迷惘又期待，不用想得太复杂，让自信把每一刻记载。Hey girl， 你有没有看到我的新座位？如果没有，其实我交朋友特别会，在你的身边，从此就多了一位陪你闹、陪你笑的绝配。偷偷为了自己列一张目标清单，统统都是为了长大时不留遗憾。对自己喜欢的事拿时间交换，靠自己的力量拿到答案。我想我已经准备好，踏上旅途去寻找，过程出乎意料，最后抵达目标。不要问我从哪里来，我想问你球鞋是哪里买。我们有着相同的情怀，却不用说出来。有些事情现在还不明白，对于未来又迷惘又期待，不用想得太复杂，让自信把每一刻记载。Hey girl， 你有没有看到我的新座位？如果没有，其实我交朋友特别会，在你的身边，从此就多了一位陪你闹、陪你笑的绝配。偷偷在你身边找到我的新座位，统统都是为了让你发现我是谁。对自己喜欢的人拿时间交换，靠自己的力量拿到答案。我想你已经准备好，陪着我一起寻找，过程出乎意料，最后抵达目标。想和你的微笑一起抵达目标。改寫下半生，眉目裏找到我失去的自信心，才明白被愛的能活得這樣勇敢，榮幸眼神能替我雲上旅行來點燈。See me fly, I'm proud to fly up high， 不因氣壓搖擺，只因有你擁戴。Believe me, I can fly, I'm singing in the sky。 假使我算神話，因你創更愉快。Pride in your eyes， 為我閃力像最初，唯獨你欣賞我，比我更多，埋頭做，願你可能為我驕傲更多。無論有誰嫌棄我，投入卻無人可阻。See me fly, I'm proud to fly up high， 不因氣壓搖擺，只因有你擁戴。Believe me, I can fly, I'm singing in the sky。 假使我算神話，因你創更愉快。我盼有一天將你抱入懷，昂然地對着宇宙説，借着你的風 Let me fly, I'm proud to fly up high， 不因氣壓搖擺，
感謝你收看，記得訂閱、like 同分享。